毛泽东对当大元帅没有兴趣，但却有一个特别的爱好，那就是游泳。从儿时在故乡的小池塘游泳开始，毛泽东畅游了中国的许多江河湖海。大家知道，在文化大革命前夕吧，毛主席横渡长江，当时也有不少报道，还有诗词发表。万里长江横渡啊，极目楚天舒，在湖北啊，那作为一个革命领袖呢，这样也可以说是一种示范性，充分表现了一个革命家的信心呢。后来越来越想，越觉得他还是有很大的、很高的时代意义。当时的省文艺创作组吧，叫文艺革命组，能够赋予这样一个标题，叫毛主席带领我们在大风大浪中前进，把它拔得更高了啊，都不是一个单纯的革命领袖在横渡长江了啊，带领大家在大风大浪啊，当然这个大风大浪很明显的是具有时代的特征，哎，这个反映了什么呢？国内国际一种风云变化啊。当时实际上就是军管的领导在抓这件事，当时负责美术的呢，实际上是广州军区美术组的组长，叫王国金，副组长向日公，他们强调当时需要做一些所谓的重点题材，物色到我们。就是一定要出现毛主席，军代表专门给我们开了政工组的介绍信。广东的政工组对武汉的政工组，那就是代表绝对代表领导的了。所以我们去了，受到了很好的热情的接待。比如说，他们给我们放毛主席游长江的纪录片，单独的为我们放这个，邀请了陪同毛主席游泳的运动员、保卫的那些解放军等等，给我们采访。完了以后，我们在长江边画写生，在武汉的这个就是我们待了好多时间，就是一定要把怎么创作这一张作品的素材需要的一些资料准备工作做足才回来。回来以后，我们合作的很愉快，很协调。当时我记得是参照检阅红卫兵在天安门上，毛主席有这么一个招手的，然后呢，这个形象就是那儿把它移过来就是了，这样。这个形象对这幅画也很重要，因为这个形象刻画的是比较好的。检阅红卫兵嘛，那个时候这张照片流传很久啊，很广啊，是吧？这个呢，当然整个不是穿军装的，他也是刚游泳上来跟大家就是这么一个。这些动态的设想啊、形象刻画，都不需要好像特别去讲什么道理，都是画的过程中间如何完善。我们的很多历史画，真正在艺术的表现上，很多并不讲究，啊，有一些甚至于是一个大插图而已，就是一个历史事件，我把它重新把它摆出来而已。我觉得我们这个历史画也好，我们的艺术既然要拿出来，它的艺术的表现力，它能够打动人的有很多因素。一幅油画很重要的就是一个整体空间啊，尤其像这样的题材，它有一个深远的有一个非常辽阔的一个意境，是很有力量的，很重要的。我觉得我们这幅画这一点很突出。纵观建国以来，恐怕像画这样大画，这么大的画还不多见，而且这么多人物都是我跟韵老师两位，大家可以说同心合力啊，把它完成了。希望它能够在这个历史时期以及未来能够发挥它更大的积极作用，推动历史的作用啊。大风大浪啊，这个我觉得仍然是在大风大浪中，是不是啊？这